欢迎收看《全民大觉醒》，全程操作呢，还是要连接回个股，好，个股的整理过后再转强。刚刚在上一段节目当中，跟坦克台聊到了2448的金电搭上 CS 题材，今天啊，在整理过后，底部再度出现出量涨停板的情况。哎，坦克，它的权证怎么看呢？对，其实这里其实因为经过12月份的一个修正之后啊，我们先来看金电的 K 线哦。今天这个位置点其实很有趣哦，我们来看 K 线，你会发现它十二月其实是在一个整理段哦，股价因为那天我们爆量，这个我们有提醒过大家嘛，爆量不涨，对对对，我们要说用认售权证来做一个这个避险嘛。那个时候呢，其实跌到43块多之后呢，其实今天哦经过整理开始转强，至少站上所有的短期均线哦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简单的这样预估，就是说，哎，因为 CES 展要来了，下礼拜的题材可能会是哎3D 感测，或者是呢一些新的应用端哦。那金电呢，其实有卡到一些相关的位置，不管是在 micro LED， 或者是呢，在这个所谓的 3D 感测的 VCSEL 的部分哦。所以其实这边位阶呢，其实我们要偏多来做思考的话，其实用权证也是一个方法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是在修正段之后的那一个拉那个转强哦。那这里其实权证呢，我们要看的是说，到底要怎么样去卡位哦。因为我们来看今天的话，以这个金电的权证，我们用量价来做排行，量来做排行的话，前两名哦。永丰发行明年今年四月份到期的权证，你会发现这个都略微的价外一些，甚至是前面四名呢都蛮价外的。那这种情况呢，其实有一点风险，就是说这个位置点你去抢，如果它只是一个，我们来回来看 K 线哦，如果它只是一个反弹，就是说这边要抢哦，你就要有两种决策嘛，一种是这个缺口能不能补嘛，不能补它可能是一个强势反弹，这可能明后天就会碰到了。那如果是真的是强势的话，有可能会过高哦。那这里其实会有点不确定性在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会发现盘面上呢，这个元月行情今天是爆大量哦，比较大量，1400多亿。否则你会发现，这一套资金哦，轮来轮去，被动轮完轮网通，网通轮完轮 LED 等等，它并不是有这么强势的一个攻击的一个态势在哦。所以这里用权证就可以做一个以小博大的效果，就是又是押宝，对，押宝。因为其实我跟大家报告，就是权证其实是大家抢反弹的时候。你有时候觉得，行情你还是有不确定性。假如说遇到明天的话，假设要攻前高，前高可能压力越大，不容易过的时候，怎么办？其实用权证还蛮可以以小博大的。那我们在观察，我们说过，这前面四档呢，略微的价外一些哦。那我们先暂时用看的就好哦，因为其实有一些押宝买盘进来，我们会观察，因为它不一定要等到它从价外变到价内，它只要等到金电有上弹的话，这就会缩小，对，缩小，所以这涨幅就会增加。可是我们在实际上在操作端，如果让大家抢这个短线的反弹波，可以用认购权证来做操作，像这个067393、067394都是统一证券发行，然后呢，今年四月份到期的这个权证哦，目前呢剩余天数还有100多天哦，那这里其实只要100天以上，就原则上还有操作的空间在。那仔细大家来看，因为行事比例大概是0.13啊，这0.18哦，大概是6张到7张换一张这个金电的现股的这种简易算法。那履约价的话呢，52.5元跟55元，原则上就是略微的价外一些哦。那因为大家看，其实都是0.8、0.88哦，你大概这个像这个是6张左右哦，其实大概是快5000块左右。你等于用1/10的金额呢来拼它的一个反弹段。那其实55块在什么位置？52.5在什么位置？我们回来看金电的 K 线哦，其实大家把它打出来看，50就大概在这个缺口的位置，所以说其实我们现在去做布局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先预期它的这个缺口是有一个压力在，那这里其实它有一段的空间，但是你用现股抢，其实可能只有1层不到的空间哦。可是如果你用权证呢，我们拉回来看权证，权证当用价外跑到价内的时候呢，这个0.88有没有可能往1块多去靠拢？如果有可能，我们举一个例子，假设0.8就好，0.8到1块。哎，这个是涨25%，25%，那现股可能只有涨2%、5%、10%哦。可是权证就有这样子杠杆的效果，就是说它到52.5元的话，就有这样子的效果。这部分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持续的追踪。好，今天有 3D 感测的题材，那刚刚我们提到3059的华金科，哎，坦克，华金科应该也有所谓的权证嘛？那怎么建议大家呢？对，华金科今天攻涨停哦，那算是因为它宣布说在 CES 展有一些新的发表。那这些产品其实重点是在于你这个展览一展之后呢，各家的这个手机业者哦都会看到说，哎，原来3D 感测哦，不是只有 VCSEL 这样技术，因为VCSEL 苹果用了之后会带动需求，这个价格就会往上跑。那你怎么样控制产能？怎么样取得产能？这都是问号哦。所以3D 感测要用，但是不一定要用 VCSEL，
在这个逻辑之下呢，我们回来看华金科，今天就攻涨停。那因为我们跟大家说过，今天的话在华金科的权证端哦，因为它攻涨停之后，价格会跑得比较快哦，你要看到涨幅都蛮大的哦。原因是因为它今天早上一早就攻涨停。那这个位阶呢，怎么样做操作？其实会有两种方式出来。那原则上我们还是用权证来做个介入哦。但是我们来看，那这个布局端的话呢，其实啊，前面三档都可以做观察哦。但是我们今天特别跟大家报告下面两档哦，第一档是这个066。这个860哦，元大证券发行今年四月份到期的权证，这个部分呢，其实天数少一点，先跟大家做报告。但是因为它在价内附近哦，就等同于已经有价内的这个价值在哦。那所以这里的话呢，1.5元，大家其实的执行比0.2哦，所以大概是5张，不精确来讲，5张换1张哦，大概就8000多块可以换，七八千块哦，可以拿到相关的效果。那七八千块重点是在于它天数不多，所以说只要华金科在持续的往上攻击的话，这种权证就会有类似放大的一个效果在。那为什么要讲它天数少还可以讲？因为重点是在什么 ？CES 展是下礼拜。下礼拜。那在 CES 展结束之前呢，其实我们预期说，如果说真的，因为公布产品现在大家都知道了嘛，所以今天涨。但公布产品之后，如果反应不错，那可能还有2-3天的一个空间可以操作。就说在 CES 展这段期间之内呢，它是安全的。如果是安全的前提之下呢，你用布局这种元大发行哦，明年今年四月份到期的权证，我们就有短天期的操作的绩效可以做观察哦。那另外像是凯基发行的069990哦，凯基证券发行今年六月份到期的，这天数就比较多一点哦。那因为它也是价内哦，它这个部分履约价33块，价内10%，那也是有等同于这种操作的这个逻辑。那这部分呢，其实你可以用，因为天数比较多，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呢布局整个上半年的一个手机3D 感测题材。好，提到了 CES 啊，还有 5G 啊，还有网通相关的题材。现在大家人家说 5G 的时代即将来临，我相信在 5G 时代来临之前，有一件事情要先做好基础建设，你基台要先赶快盖起来才行啊。好，有基地台概念在市上，在盘面上是一档个股5349的先锋。如果你看一眼先锋的 K 线的话，好，有机会要往前波高点来做挑战了。先锋的权证怎么建议大家？对，刚平均点到一个重点哦。5G 其实蛮重要的，所以你看各国的业者或者是说各国的政府呢，都加紧在推这个相关的标准的制定还有脚步。为什么？因为 5G 呢，它是一种这个全部新的应用。我举例，你现在听到的所有车联网啊、物联网啊、人工智慧啊、云端运算、大数据，全部都需要这个 5G 哦。所以需要 5G 的概念之下呢，你会发现在这里啊，5G 的整个基地台的部件就成为一个关键了。那刚品君提到的这个先锋哦，那这个位置点其实有点特别，是因为它已经逼近前高哦，那可能有可能会震荡，但是有可能会一举攻高哦。那这里其实权证的这个观察哦，还蛮务实的。我们来看这个先锋的权证，因为先锋最主要做的就是基地台相关的这种高频用的 PCB 哦，它伺服器相关的 PCB。那这个区段其实会对于整个在5G 的应用或者是在网通部件的过程中呢，算是一个比较优先的一个指标。那这里其实在基础建设里面呢，像先锋的话，我们看到今天前面两档的权证都是比较有量，然后也可以观察像这个733761哦，元大证券发行今年六月份到期的，还有像733837这个凯基证券发行今年六月份到期的，这两档股票这两档权证很有趣，是因为执行比例都是0.2，0.2，然后履约价呢，一个40块，一个42块，目前都是略为价外的位置哦。那这个其实为什么刚刚这个很重要？是因为刚品均我们回来看 K 线，好，品均有提到过它在前高附近，是，所以你去现抢现股，可能会它有可能会震荡哦。那这个风险其实是存在的。那权证不是说没有风险，但是我们回来看权证哦，你等于用少量的资金哦，因为它履约价是40块嘛，就等于是过前高嘛，是的，前高39.39块附近哦，39.3块我的印象。那这里的话，你看1.22元啊，哦，大概五张的话是大概6000多。你用6000多呢去拼一个有没有机会过高的这种机会的成本哦？那如果真的过高，从价外变到价内的时候呢，其实这个1.22爬升的速度就会增加，获利就出现。对，那还是要跟大家报告，就是说虽然权证有风险哦，但是我们利用的是什么？利用的是它的杠杆性。大家想哦。这个38.8块哦，涨到40，可能涨几趴而已哦，涨涨1000块，对，几趴而已。但这个前提之下呢，它只要变回价内哦，你会发现1.2涨到1.5，这个也是20%多哦。
所以这部分呢，其实可以善用权证来做一个掌握。好，最后请教坦克这正文，我看到正文今天也出现了补涨的效应，那权证怎么看呢？对，正文也是跟5G 跟物联网部件的还蛮深入的两个股，因为正文其实这几年在卡位新的标的方面呢，算是蛮积极的，因为他们知道，他们当年在这个 WiMAX 的部分受过这个教训，对，所以这里他其实布局很小心，然后也找了一些新的相关的这个合作单位，像这一次正文在物联网上啊，就跟北京市政府做一个合作，所以这里我们来看股价也是一样，整理了很久呢，放量拉出一根红棒，那没事不会爆那么大的量，我们就可以做观察哦。那这里权证还是一样，因为今天涨停哦，这价格会有点跑掉哦。但是我要提醒大家说，因为这是盘后的节目，是明天我们要观察哦，像这个068998哦，凯基发行五月份到期，070054哦，元大证券发行今年六月份到期的部分，因为执行比都0.30、0.35附近哦，是，我们都可以做一个进一步的观察。好，非常感谢坦克，也感谢观众朋友收看《股东前朝》，提醒您，权证是高杠杆的投资商品，有机会呢在短期间获得极高报酬，或是蒙受权利金的损失，购买之前请先了解相关风险以及详阅公开说明书。祝您午安，我们再会。